最近，乌克兰和俄罗斯边境的局势愈发的扑朔迷离。虽然俄罗斯一直宣称没有入侵乌克兰的打算，但随着乌克兰在顿巴斯地区越陷越深，俄罗斯军队的调动也愈发的频繁起来。这不，最近乌克兰情报局长爆出了一个惊天大消息。据《环球时报》11月21日的报道，乌克兰国防部情报局局长吉里洛布达诺夫表示，有情报显示，俄罗斯已经在俄乌边境地区集结了9.2万名士兵，并且准备在明年1月底或2月初对乌克兰发动进攻。这位乌克兰情报局长还详细地描述了俄罗斯军队进攻时的场景，包括空袭、火炮以及装甲部队的进攻、空降作战以及来自海上的进攻和两栖作战等一系列的作战方式都被他形容得淋漓尽致。这位情报部长还声称，这次他所收到的情报和美国提供的情报出奇的一致，美国也发现了俄罗斯正向乌克兰边境增兵。乌克兰真的危险了吗？美媒制造俄罗斯入侵事件的背后究竟又隐藏着什么？近日，西方媒体就对此事进行了分析。美国对欧盟发起警告，称移民问题和能源供应问题日渐紧张之际，俄罗斯可能会权衡入侵乌克兰这一问题。随着美军发现俄罗斯军队在边境聚集之后，美国向欧盟进一步表达了这种担忧。但是在西方很多人看来，俄罗斯根本就不会入侵乌克兰，并且华盛顿方面肯定也知道，因为俄罗斯从这场战争中得不到任何好处，反而基辅在日益加剧的紧张局势中受益颇丰。美国和乌克兰渲染俄军入侵的目的其实很简单，光明正大的让乌克兰获得美国的援助和军事支持，团结欧洲集体的力量来围堵俄罗斯，迫使莫斯科做出某些屈辱性的退让，甚至直接促成乌克兰加入北约。对美国而言，需要一个足够实力的对手来让他们的欧洲盟友们感到恐惧，从而迫使他们继续依赖美国的力量。俄罗斯从任何方面看都是一个十分合适的对手，美国需要俄罗斯作为确立他们欧洲主导地位的敌人，并且美国国内日益增长的矛盾也让他们需要一个足够实力的对手来转移他们的内部矛盾。所以说，这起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事件完全是由美国故意挑起的。究竟俄罗斯能不能破解美国制造的困局，就看普京总统如何出招了。美军核潜艇在南海撞击不明物体损伤之后，南海海域难得平静了一段时间，但是这难得的平静没有持续多久，就又被美军联合他们的盟友打破了。这不，美日前几天在南海又高调地搞了一次联合军事演习，演练了猎杀潜艇战术。11月21日，我国官媒《环球时报》援引了一篇俄媒的报道称，日本海上自卫队与美军前不久在南海举行了一场猎杀潜艇的海上联合军事演习，却遭到了俄罗斯军事专家的警告。他们认为，美国还没有彻底意识到在南海对中国进行挑衅的严重后果。值得注意的是，这是日本潜艇首次在南海同美军一起展开反潜作战演习。美日两国在南海举行联合军事演习，捕杀的是哪国潜艇，相信不用多说，大家心里都清楚。在俄罗斯人看来，美日两国在南海的行为似曾相识，因为他们也受到过同样的待遇。作为中国的好朋友、好伙伴，俄罗斯在黑海地区也同样受到了美国及其盟友的疯狂挑衅。他们认为，美日在南海的军演是一个美国亚洲版黑海挑衅。日本和乌克兰等欧洲国家一样，已经成为美国与中国在亚太搞军事压力的走卒。之前在黑海，美军联合多国在黑海地区举行了针对俄罗斯的海上联合演习，军舰甚至试图进犯俄罗斯领海，结果被俄罗斯海军用实弹警告狠狠教训了一番。在俄罗斯专家看来，目前南海的情况和当时黑海十分类似。中国早就建成了一支现代化的海军队伍，难保中国海军不会在某个时间段在南海宣布禁止军舰通过。中国海军已经今非昔比，他们有能力对南海进行掌控，甚至封闭这片海域。同时，俄罗斯专家还指出，中国先进的反舰导弹以及高超音速导弹对美日等国的海军舰船威胁十分巨大，再加上其他强力弹道导弹，让美国不得不考虑在南海过度挑衅中国是否值不值得。美国和其盟友不断挑衅，可中俄两国也不是吃素的。这不，中俄两国举行了一次大规模联合行动，中国的轰6K 与俄罗斯的图95MS 结伴同行，在日本进行战略威慑，可以说是对中国的力挺，更是对美国及其盟友的警告。黑海对俄罗斯的重要性不言而喻，但美国及北约在黑海的动作却愈发的频繁。俄罗斯总统普京在俄外交部扩大会议上公开表示，西方国家在黑海海域的行为已经出格了，他们的轰炸机携带核弹在距离俄罗斯边境仅20公里的地方出没，可见北约的行为有多嚣张。俄罗斯不可能眼睁睁地看着北约步步紧逼。
最近在黑海就发生了热血的一幕，一艘美军导弹驱逐舰在试图进犯俄罗斯领海时，被俄罗斯战舰的瞄准器锁定，最终狼狈撤离。据俄罗斯军事网站航空新闻11月21日报道，在俄罗斯军舰的打击威胁之下，美国导弹驱逐舰狼狈撤离。事情发生在克里米亚附近海域，当时美军导弹驱逐舰在意图进入俄罗斯领海，被俄罗斯战舰的瞄准器锁定。考虑到可能遭受反舰导弹攻击的威胁，美军导弹驱逐舰上的船员们放弃了进入俄罗斯领海的计划。从俄罗斯军舰上官兵分享的一张图片来看，当时美军驱逐舰正处于俄罗斯战舰瞄准镜的十字瞄准线正中央。鉴于美国驱逐舰上带有预警系统，美军驱逐舰上的水手们很可能意识到了将要面临的危险，随即谨慎行动，直到离开敏感海域。最近几年，俄罗斯和西方各国之间的矛盾愈发的明显，特别是顿巴斯冲突爆发以后，北约为了凸显对乌克兰的支持，各种武器源源不断地支援给了乌克兰。美国和北约的战舰以及飞机在黑海的行动也是愈发的频繁，这对俄罗斯而言并不是一件好事，难保双方不会擦枪走火。毕竟之前有过前车之鉴，英国驱逐舰就是一个鲜明的例子。当时北约多国在黑海举行针对俄罗斯的联合军事演习，一艘英国驱逐舰同样试图闯进犯俄罗斯领海，搞他们所谓的自由航行那一套，结果被俄罗斯战机用实弹狠狠地警告了一番，灰溜溜地逃走了。这在当时成了大家的笑柄。没想到事情过去还没多久，美军驱逐舰又来了。不过这次美军驱逐舰比较聪明，在被锁定的第一时候就非常谨慎地离开了敏感海域。现在俄罗斯已经亮明态度，在黑海这块敏感的海域，美军还会做出什么动作？俄罗斯又会给予怎样的回应？让我们拭目以待吧。自从去年11月，莫迪强行通过了3项农业改革法案，在危及数亿印度农民的生存之后，印度各地纷纷爆发大规模的农民抗议活动，近10万农民开始向首都新德里聚集，最巅峰时参与人数一度高达30万之多。这些人动用了5000多台农用机械围住了新德里，颇有当年我们农村包围城市的架势。为了平息这场农民起义，莫迪所派出的代表和农场主组织的代表进行了高达11轮的谈判，但是每次都是不欢而散。对此，印度农场主联盟的发言人对媒体表示，他们的诉求实际上很简单，那就是废除3个农业改革法案，提高农产品收购保护价。但是这种想法遭到了莫迪政府的11次拒绝。不过在僵持了1年后，莫迪在本月的19号终于顶不住压力，向印度农民服软。他表示，在向乡亲们道歉的同时，他还自我检讨，认为这件事儿是因为他无法像点灯一样向一些农民阐明道理。毫无疑问，不管莫迪现在说些什么，只要他废除法案，那就意味着印度农民起义的胜利。但要知道的是，印度农民为此付出的代价也是很大的。1年来，他们付出的代价实在是太沉重了。在抗议期间，已有750人牺牲在抗议现场。所以，虽然莫迪号召农民回家，但农民们仍在等待。一位印度农民协会的代表称，莫迪说还不算，他们要等到11月底议会的结果出来，确认有3项议案被撤销，才能回到自己的家乡。不得不说，这就是暴打农民抗议者的下场。莫迪现在终于尝到了丢失民心的恶果。但是从抗议活动拖了1年的实际情况，以及莫迪服软时的发言来看，莫迪其实并不是真的想认错道歉，仅仅是因为没辙才做出让步。对此，有分析认为，莫迪之所以不敢让这一问题继续拖下去，因为明年印度将举行大选，而印度最大的选民群体是农民。如果这时候再不认输，那印度的农民战争将让莫迪全盘认输。要知道，莫迪明年和人民党的选举必将是非常艰难的，除非农民们不再高呼革命万岁，而是回家种田。所以莫迪为了达到这一目的，只能向农民们临时妥协，为大选寻找出路。11月22日，国际社会上传来了一条重大消息，已经在坊间流传了半年之久的东盟受邀参加 G7 的事终于被证实了。这次还是作为 G7 集团主席国英国公开确认的。英国外交大臣表示，已经邀请了东盟10国中除缅甸之外的其他所有国家参加于12月10日在英国利物浦召开的 G7 外长会议。虽然目前尚未确认东盟各国是否会参加这次峰会，但所谓善者不来，来者不善，
善。G7集团这次把手伸向了东盟，显然是针对中国的。毕竟在英国发出的声明中就非常明确地表示了，这次是首次邀请东盟各国参加 G7外长峰会，目的就是为了加强在印太地区力量的倾斜。也就是说 ，G7这是已经把野心说得明明白白，连遮掩都懒得遮掩一下的。这代表了什么？作为其中主导国的美国，在其中又扮演了什么角色呢？从最近新闻上看，美国刚刚结束和我国之间的会晤，转头就去了日本附近，拉拢了4国，集结了34艘军舰，在日本附近海域搞了一场长达10天的大型军事演习。当然，有分析人士表示，美国演习的举动可能是在给盟友吃定心丸，毕竟在中美会晤后，美国下面好几个马仔都跑来向中国示好了。如果美国不搞点事，估计中国都能不战而屈人之兵了。如此情况，美国又怎么会乐意呢？因此也就有了这场演习。但是这次东盟问题又怎么解释呢？美国为什么会在给盟友吃下定心丸后，让G7的手又伸向了东盟？其实这个答案很明显，就像日本媒体指出的一样，这就是针对中国。也就是说，美国依然没有放下和中国搞竞争，而且这次G7外长会议恐怕还会给东盟各国一点甜头，以此确保最后划阵营的时候，东盟即使没有和美国一边，也不会和中国一边，甚至很有可能还能够给予美国方便。不过必须要说的是，美国在中美会晤后拉拢了4国在日本军演，如今还把手伸向了东盟，算盘打得倒是挺好，但是是否能够真正达成目的，那就不一定了。毕竟其一，东盟各国对中国有极为严重的经济依赖，偶尔差点边尚且能够理解，但是如果旗帜鲜明地站到另一边，那无异于是自绝后路，聪明人几乎不会如此选择。其二，东盟最近极为忧心的一件事则是美英澳建立的奥克斯联盟，虽然看似这针对的也是中国，但其实相较于中国，东盟其实更为忧心。毕竟此前东盟峰会上，马来西亚、印尼都多次对这个联盟表示了强烈的反对，因此即使邀请东盟参加G7，最后的结果也可能并不如意。